有多远，滚多远，我怕我会揍你，揍你，揍你。耳边王心凌爱你便揍你，网红郑多娇育儿先懂当绿茶婊。如果再选一次，我不嫁这男子，婚前后后两副模样就是个骗子。在家他装聋子，装瞎子像他儿子，在外他出门只看妹子爱车肚子，他家都不行，气死我第一名。婚前甜蜜蜜都听我提，婚后我说话他全当放屁，天天抱手机总看不起，这类的东西谁要拿去，谁要拿去，谁要拿去，嘿。お前はもう死んでいる。郑多跟老公育有一子，自称宝妈的她家庭幸福，但还是会忍不住改歌发泄一下心情。继《本草纲目》之后，这回又跟上热门曲。王心凌老师梦幻了。啊、Oh baby， 家务多干一点，孩子你多看一眼，哪怕只是夜一夜，让我心里舒服一些。Oh no， 少说一点，我忍你不止一天。有多远，滚多远，我怕我会。郑多除了会骂老公，但小孩也蛮有一套。我最近真的快疯了，终于知道学会当一个绿茶有多香。对付两岁叛逆期的小朋友，今天两大绿茶招式送给你。首先要拿出绿茶第一招，公主病。哎呦，哎呦，进去！妈妈被你玩具绊倒了，好痛啊，娇娇！妈妈，妈把玩具放回去好不好？我就是装的，我这也不会干，那也不会干。妈妈就是挺娇气的，就应该让孩子去做他力所能及的事情，从而去培养他对家庭的责任感。别整天什么事情都去搬着你的孩子做。绿茶第二招是以退为进的彩虹屁。我儿子有的时候不听话起来，真的是令我头大。这个时候茶妹就要上线了。你是不是很不舒服不开心，对不对？我们俊俊是不是小区最乖的小朋友，就是喝坦塔水超快的。我们要做个超厉害的，来我们看。哇，这么大口啊。这样一来，宝宝既觉得你理解了他，又让他充满自信心，他会很自豪。育儿的某一些道理，有的时候不如一些高情商的茶言茶语。毕竟小孩和男人的脑回路在某一种程度上真的很相似，他们都吃醉。对，我就吃你这套。原来如此啊，这样去边建议大家去看绿茶婊大全甄嬛传，来看甄嬛被皇上冷冻十一次就解冻。是你真是无才无德，不足以保养皇室，心怀感愧，无颜面圣，在此真心祝祷吾皇得上天庇佑，平安喜乐。嬛嬛，是你吗？臣妾失德，不宜面见，皇上别过来，臣妾的鞋袜湿。甄嬛，你当年曾经说过，皇上还记得，可臣妾却不敢再记得。手这样了，不怕再冻坏了身子吗？臣妾一心为皇上祈福，若让皇上担心，是臣妾的不是。臣妾先告退了。蝴蝶飞呀，飞向未来的城堡。蝴蝶以为你倾倒，魑魅要数。